这个卷里面是2只炸虾，然后外面是鳗鱼，再加上 avocado， 你有了那个鳗鱼的咖啡色，有了绿色，有了咖啡色又有绿色，然后里面2只炸虾，这个叫 rock and roll。真的吗？欢迎收听谈话时间 Beyond Your Taste。我是佩佩，谈话时间是我和 Irene 创立的美食平台，我们将会在这里挖掘美味餐点以外的小巧思与故事。这集要介绍的店以及来宾都很特别，叫做大众酒厂 Toku， 在信义区市政府站附近的巷子里。那这间店我觉得有点难介绍，因为可以说是无菜单，但是又有菜单，可以说是昭和时期的乡土主物，但又有来自美国的加州寿司卷。我想简单来说，就是结合老板所有的背景技术的一间店，因为老板他本身就有长期在日本、美国、台湾3国长居的经验，而且又有主持、出书等等的经历。我们就直接听老板亲自介绍他自己和这间店好了。欢迎今天的来宾 Toku。嗨，各位大家好，我是 Toku， 很好记，就像 tofu 一样啊 ，T-O-F-U， 把 F 改成 K 就是我的名字。OK，Toku 老板你好。嗨，你好。Toku 老板，你要不要先介绍一下你自己？因为你这个经历非常的丰富。哦，对了，我的经历就是第一句话就是先感谢父母哈，然后我整个大半的人生都是在这个日本长大，然后在台湾有念过这个6年不到的小学，所以前面跟后面呢，通通都在日本，所以我的中文和日文现在是母语。然后我们全家又在我18、19岁的时候移民到这个北加州Northern California 的 Sacramento， 所以我的大学是在 Sac State 毕业的。对，然后完了之后呢，就是在大学的时候的打工，进到了一家非常传统的西给寿司的一个寿司餐厅。你说在美国那里吗？对，在美国，所以我的日料跟全部的技术都是在美国学的。是哦，可是美国的日料比较偏向那种像美式加州寿司，对不对？在40年前的第2批从日本移民到美国的人们啊，他们呢那个时候呢是有非常传统的师傅到那里去啊，当然现在也是有非常多的传统的师傅，这分2个派系，一个就是那个时候因为泡沫经济嘛，所以日本人在美国的这一种商业交流里面，纯的这个日本料理是被所需求的。那慢慢的啊，那个白人也知道寿司这种高级东西啊好吃，然后也是低卡路里或者是其他的东西的之类的时候，就开始改变了。就改变成就是饭啊在外面，然后里面是料，然后再把生鱼片放在那个饭的外面，变成很多的不同的卷。其实你就可以把这东西讲成一个像叫做这个 Japanese burrito 是什么？对，墨西哥人啊很喜欢 burrito 嘛，对不对啊？那一种啊，然后那这个东西是做的很漂亮的 burrito 这样子。那个这样子的话就分成2派啊，那喜欢这一派的跟不喜欢这一派的，其实说实话都是很主观的嘛。对，所以基本上是这个样子。我本来对这种也就一开始就吃这种，就觉得啊，这是什么？这是寿司这样，然后加一堆美乃滋，是好吃，可是又好像不会常吃。可是真的吃着吃着就越来越好吃哎！而且这个东西就变成说，因为在美国嘛，因为地大啊，然后人也多啊，所以呢，在一些人在办 party 的时候所谓的 finger food 这种东西，不是只有法式，然后或者是这个意大利的那种啊，站着吃喝香槟，然后手拿着一颗一颗的东西就可以放到嘴里面的这种所谓的 finger food 啊，在这种 California roll 啊，说这个 rock and roll 啊 Malamon roll 的这种卷的这种东西呢，其实都是非常适合。哦，对耶，你这么一说确实是。所以你一开始就是在美国的这样子的寿司店工作。对。那我们回到这个大众酒厂，所以这个大众酒厂，因为我想要上去看 menu， 可是其实看不太到什么很确定的 menu，是算无菜单吗？这个东西就来了，我们可以算是无菜单，也可以算是有菜单哈。境界在哪里呢？就是说我本来是个寿司师傅，一个寿司职人这样子。那可是到了一个现实生活的一个环节方面，如果你就是要长久的活下去了啊，你不要开个2年就关掉，开个3年就倒闭啊，开个4年怎么搞的？又没了啊之类的。因为我的决定了自己的人生想要做这一行一直下去的时候，所以这个经营的概念跟理念非常的重要，就变成说为什么会把酒厂这个东西
加进去，因为酒水这个东西利润比较高。对啊，那大众酒厂是在日文里面的某一个食物的一个分野，譬如说寿司佐藤、鳗鱼店这个山田，然后这个什么什么居酒屋，然后它这个是在日本的一个分类里面啊，就是说下了班了之后，任何的人都可以去这个地方喝酒，而且它的那个经营的时间，在日本的话，跟那个上班族一样，早上8点一直到太早了吧？有很多老店都是这个样子的。哦，你说叫大众酒厂，就是这一种店，这种系列， Okay. 就是说你从白天开喝也 OK 的。哦，所以它也跟居酒屋不太一样，要不一样，居酒屋是开晚上。哦，对，居酒屋是开晚上，然后这种酒厂的系列呢，你就是不要管我，就是从早上的8点开始，然后结果到怎么搞的？你下班5点就关了。是的，我们的店就是这样子的一个 schedule，在日本非常的多，都在那种老的那种就是下町啊、西大马街啊的这一种地方，很多这一种店，所以叫酒厂。OK 啊。但你们的店应该不是早上就开始开吧？当然不是，当然不是，我只是把它归类为这个样子。Okay. 然后又回到就是后面你看我的名字叫 Toku 嘛，那真正的话是写国字叫做汉字叫做德，道德的德。你说 Toku 是Toku 对 Toku 是日文是德的日文念法啊。那可是呢，我在美国10年，然后又把这个 fusion 的这个 sushi 跟这个Japanese cuisine 给带进来啊，这个台湾，所以呢，我的 Toku 就写TOKU 这样子， okay. 所以不能只能卖寿司一定要有一些酒水类的，所以我把它规定为就是大众酒厂 TOKU 这样子。可是食物的话，除了寿司，还有很多种东西。对，没错，我这边的话就是1年换4次菜单，春夏秋冬。春天的话就刚刚才换那有一些什么炸天妇罗啦一些家庭料理像这个唐扬鸡的基本的，然后这个亲子冻或者是炸猪排冻饭或者是定时系列然后还有一些煮鱼跟烧肉定时那些通通都有。那一些这个生食的下酒菜、生鱼片。那夏天的话呢，就会变成搞不好就是完整的一个寿司 bar 所以生食会比较多一点，沙拉系列会比较多一点。然后到了秋天呢，我就会把秋天的一些这个慢慢可以演变的熟食，譬如说像锅物啦，我就已经可以开始做像白子的火锅这是鳕鱼的精囊叫白子然后还有一些就是像这个自己腌制的一些鲑鱼卵或者是像那个叫金子死鸡壳然后或者是像这个肥美的秋刀鱼生鱼片或者是一年通都有的伊瓦西就是这个沙丁鱼也是用生鱼片或者是用绞肉系列的那种下酒菜。到了冬天呢就不用讲了，我这个冬天开始就是去年的冬天开始，因为要变成一个人工作的一个系列，所以呢就开始用了我这14年的老卤这个因为我这家店开14年嘛所以有一锅汤有个卤汁，它也跟了我14年，哇，从来没有就是换过，就直接对直接往里加。那这个东西来做什么呢？来做九州的一些口味比较重的料理，叫尼扣米。尼扣米就是写一个煮，然后那个扣米就是写一个入，再写一个走旁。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因为你有这一个浓厚的酱汁，然后你就可以把任何食材放进去泡3温暖。豆腐只要5分钟。它就可以超级无敌入味这个东西就变成就是没有这个老卤应该是做不出来的没有这个老卤呢就叫做关东煮就叫做 oden， 因为是清汤我自己好像在学日文就是关东煮 oden 就是清汤。对，我之前是精英补习班的那个英文老师。对，你做很多事情你刚刚也没有讲到你又是主持人，然后你是不是也在店里开日文课？对，有开过，然后又是英文老师，是背景丰富。哎呀，我一讲我星座你就知道了，水瓶座嘛，对啊，2月2号嘛，反正什么都想来一点这样子，对，然后讲的话要听得懂的话，你就是跟我一个星球来的。所以你算日本人还台湾人我是3国人，我有3个护照吗？对，真的是，这是3国人。我觉得很厉害，就是你不管讲国语、日文、英文，就是都很像 native speaker。日本語喋るだったらこんな感じなんですけど、とりあえず日本でずっとね生活してましたんで、だから日本語喋っててこんな感じなんで。So if you want me to speak English, and I was like, because before I was hanging out with the Mexican people, or like those kind of like maybe black people, yeah. So what I'm talking is like technically is like a California accent.
Yeah, Northern California, Sacramento, you know, Sacramento, Sacktown in the house. 对，英文还可以，前面那个日文那一段是什么东西？哦，没有问题。对，有人会听得懂。对对对，很厉害，真的是背景丰富。好，再回到食物，所以你刚刚就是说春夏秋冬大概都会有一套的菜单。是是是。可是很多客人都在 Google Map 留言说，老板你是通灵系，就是他们大概描述一下他们想吃什么，就会变出什么给他们吃。是的，基本上是这样。对啊，我的那个Google Map 上面的东西也是累积上来的嘛，那些照片那些料理，我就说那你今天想要吃什么，只要是日料我应该都变得出来。这句话是我在餐厅里面常讲的一句话。那你不要跟我说你来这边要吃卤肉饭，我当然是不行。然后就是他们讲了这句话之后呢，就累积了就是很多他们就是想要吃到的特别的特色菜色这样子。你有没有做过什么最特别的，或者你现在想到最特别的几道你的拿手菜？最特别的话就是应该你要有人就是想要那个要预定啦。就例如说鳖spon。那你那些食材就要特别去找来哦。像是 spon 的话，我们就可以，其实中国大陆产的也有那我们直接去那个饶河街附近那边也有专门卖鳖的，对，然后做法不一样，是我们的做法就是用日本的汤头然后这个牛蒡或者是一些也是很补的那些汤头，然后来做它这样子。可是这个的话大概也只有做过一次吧。可是12个人吃4只鳖。哇！还有一个就是那个拿高鸡就写一个中落。那是什么？它是鲔鱼的骨架，就是有人在鱼市场把鲔鱼都切下来之后，像我们做餐厅的，我们都很喜欢找到有一天我们非常 lucky 的那个卖鱼的店，训练他的年轻师傅，然后他切鱼不是太好，所以把很多的肉都留在那个骨架上面，我们就很开心的去买那个骨架。然后呢，这道料理非常的简单，我们就只要把这个骨架上面的肉也许我有2次是直接把这个骨架放到桌子上面，每一个人就发一个铁汤匙，然后从骨架上面把肉给刮下来，然后直接放到 wasabi 肉，就是这个芥末的熟成酱油，直接入口。还有这种吃法是的，对对对对，其实网络上都有，你就找一个中落然后这个散寿司什么的，然后就旁边你那东西你也不用任何料理你买到了这个骨架，你就对放桌上，然后就把一些海苔切好这个长方形，然后把寿司饭都准备好，小黄瓜一些小的其他的配料蛋丝，这就是一道菜。那大部分的人都吃什么比较多啊？寿司吗？就像我讲，对啊，很多人都喜欢美式寿司，然后还有很多人都喜欢一些就是熟的一些家庭料理，譬如说我最近也有在卖咖喱饭、炸猪排，还有在卖就是一些这个蛋料理蛋包饭。最近把这些家庭料理都拿出来了啦，因为之前做的东西自己也会腻所以就把它做一个循环。再追问一下那个美式寿司，像你们的美式寿司跟可能其他家的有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吗？或者是你通常都会包哪些东西进去 ？OK， 先跟各位就是灌输一个观念，就是说所谓的加州卷 California Roll， 它是一道菜。California Roll， 请给我一份 California Roll， 它的外面呢就是寿司饭。然后呢，也许撒一些芝麻，然后呢，里面呢会有两条 avocado， 就是酪梨，然后还有蟹肉跟那个优比美乃滋所混在一起，然后这个样子卷成一条，切成6颗，这一道菜叫做 California Roll。就不能乱加其他东西。对对，这道菜，对对对。好 ，OK。然后呢，在这个 California Roll 上面，芝麻不撒，撒成飞鱼卵。就是橘色的鱼蛋的嘛，那个就叫做 Hawaiian Roll。了解意思吗？换一个小东西，换一个对对对对对对。Okay. 然后呢，我们就直接的在演变这个卷里面是2只炸虾，然后外面是鳗鱼，然后再加上那个 avocado， 就是酪梨，然后这个样子，你有了那个鳗鱼的咖啡色，有了绿色，有了咖啡色又有绿色，然后里面2只炸虾，这个叫 rock and roll。真的吗？是的，不是你编的。我很多东西都在媒体上讲什么的，然后结果一查，果然是真的。对对对对对，所以我真的非常的敢讲的意思就是说，其实是各位不知道而已，所以我想要大家知道我知道的东西。对，还有一个叫做玛丽莲梦露，好像知道，对，叫 Marilyn Monroe。
它后面不是 RO， 到底是谁编的啊？这个都是美国那边的之前的一些人编的，它是 ROE 结束嘛，可是因为是卷，所以是 ROLL，所以 Marilyn Monroe。那这很简单，他们都是会用Marilyn Monroe 白人嘛，对，所以他们会用白色的扇贝在外面。然后里面也是炸虾，然后再放 cucumber， 然后再用一些就是creamy 的，像你刚刚讲的美乃滋加酱油加蒜泥的一些酱汁撒在上面然后再淋一点麻油，这样流下来好像很 sexy 的一个 feel， 叫 Marilyn Monroe 这样子。太好笑了吧？对，有你自己的独创肉吗？独创肉和 Toku Rolls 就是你想要吃什么，我就会加什么？对。好哟，可以去点个 Toku Roll。然后我看你们的店名，它其实后面又有一个副标，可是我有点不知道那是日文还是中文。什么14年木老铺昭和乡土料理这个东西叫做14年目レトロ料理这个昭和のレトロ料理就是这个14年的一个老店的意思那这个レトロ的意思就是复古很久以前的东西然后呢，昭和昭和大家知道昭和的这个年号，泡沫经济是在80年代的时候，就是昭和后期这个昭和就是到了1989就结束了，然后就变成平成所以平成真的是平平的无成那33年多然后那再来的话呢，令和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是这样我在想命令昭和再实现一次吧，好像也蛮有道理的，蛮有道理的，对不对所以我的小时候就是昭和时代长大的。你的小时候就是在昭和时代？是的，因为昭和时代有很多的发明，对，有很多的这个物资的享受的这些权益的一些人们都在那一个时代生活，然后成长出来。对，所以为什么会说昭和呢？我很想要再重现昭和的一切的东西，OK 复古的东西，因为那个时候是盛期，所以呢才会把这个名字后面简洁的就是拉长这样子 ，OK， 反正看得懂的人就看得懂。因为看起来是你是要特别着重在昭和的乡土料理嘛？昭和，你可能小时候你吃过的东西，是，像是有哪些东西？我直接就讲一颗荷包蛋就是我的料理，对你懂我意思吗？所以就是一颗荷包蛋加个酱油，我就可以配饭吃了那我们从荷包蛋开始讲的话，我们就有这个目玉焼き定食，就是那个沐浴烧定食，那就是很简单的后面是高丽菜丝加上1/4颗的番茄，然后4片的小黄瓜片，这个东西就是这一道菜的山基本上昭和系列的摆盘后面都会有这3样东西，然后前面才是料，然后就是煎了2颗荷包蛋，半熟荷包蛋，然后再加上2根德式香肠，有划线，然后煎好的然后呢再加上一些也许这个 potato salad 就是马铃薯沙拉，然后1碗味噌汤，1碗月光米的白饭然后再1小盘的渍物。这个东西就叫做目玉焼き定食，这个东西就是早上起来吃早餐的定食，沐浴烧定食。目玉就是沐浴，就是一颗眼球的意思，所以那个对 sunny side up 的意思就是荷包蛋。最基本的就是这种昭和系列的，然后比如说烧肉定食我们就用烧肉酱，然后跟这个猪肉片或者是牛肉片，然后跟洋葱丝用平底锅炒成的一个料，然后再放到我刚刚讲的那一个摆好的摆盘上面，然后一样也是定食系列的东西，这就叫做 yakiniku定食，烧肉定食这种都是就是以前在这个咖啡厅厚玻璃桌的电动玩具桌，知道吗？我不知道。有一像那个 Pac-Man，是那个一点或者是小蜜蜂可是它是一个玻璃桌然后你下面要投钱就可以玩是。可是我们就会点这一些菜色，然后呢，它就会上到这一个桌上面，我们就一边打游戏一边吃的饭。对，这就是我们小时候的怀念的景象。是在你现在那边也就是点得到这些料理，当然，就是你小时候吃的，当然，还有一个就叫做那个番茄意大利面，叫拿破利党。哇，那个也有，那也有，对，拿破利党那个也是因为那时候日本可能就开始接受西方文化，所以因为那个时候那个战后物资缺乏。会丢下来的一些调味料，然后还有补助品，都是这些东西。所以呢，以米为主食的日本民族来讲的话，他会把这些东西当成菜色，然后配着白米饭吃。所以独特的洋食
就会这个样子出现。原来，对。然后我看你们的影片呢，就是客人到你们那都非常的欢乐开心。你今天看起来有点那个震惊，我有点不习惯。因为水瓶座其实是很多面人的，因为你不是双子座吗？哦，双子座是只有2面。如果 AB 双子的话就是4面而已。OK， 水瓶的话是超多面。OK， 因为它是水，因为它是碗公长什么样，它就长什么样。如果它是个花瓶，它就长花瓶样；碗公就长碗公样。然后这个盘子就是一滩水，有时候你看不到它，因为它蒸发到天空了。它想要下雨的时候自己就下来。OK， 这就是水瓶座。下次你可以找我来聊星座，我对星座非常有研究。好有，不只有12星座，紫微斗数也很有兴趣。真的吗？对，好想直接聊这个。那我们在吧台就在聊这一些，这其中的一项话题。晚上聊没有问题。是的，晚上去吃饭。好，刚刚讲到哪里？说你们那边很欢乐。我们这个地方专门是帮人家结婚，也是帮人家离婚的。什么意思？我们这边也有在来这边认识，然后就结婚可是3年之内你又来了，我就问你说你怎么了？离婚了。然后4年以内都不来，那是很正常，因为他结了婚之后就生小孩，至少要养到3岁4岁，然后他才有这个权利把小孩给人带一下，然后可以出来喝酒什么的。对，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已经年轻的 circle 已经大概有4轮了。OK， 对，你们那边都是怎样的客人呢？上班族。像我前2天才去参加一个，他刚来的时候是18岁，他现在已经31、2岁了。然后我去参加他的喜酒，哇，他就来了这么久。哇塞！所以他在这个地方也是喝到结婚生小孩。天哪！对，所以你要问我说我们这个地方有什么样的客人呢？也差不多。那你真的是看着他们长大。对，来的时候就是你知道穿着那个露屁蛋的那种对那种短裤，然后在面喝酒这样子。然后现在哇当妈了不得了。对，所以这是怎么样的客人啊？就是像这样子成长过来的人也有，那当然消失的人也有，去世的人也有，对，所以非常的很 OK 啦。可重点就是你如果常来像我这样子的地方的话，当然我觉得其他的国家或者其他地方也有这种地方，就是你可以认识到你人生会想要认识到的那一些职业，对，比如说什么法官啊、律师啊、医生啊空姐不用讲啦，然后这个护士啦，很多各行各业的，像那个诈骗集团也有，这个刑事局也有。上一次诈骗集团跟刑事局就坐在同样的吧台，然后他讲他的，我讲我的。你怎么知道他们的身份？我当然知道啊，因为也都是来我这边喝酒吃饭，然后好几年的人了。对，然后完了之后，然后我就听到旁边有说，it's our customer 。那你会就是你每天都要一直跟客人聊天，然后一直带给他们欢乐，这样？一方面也是我的排毒啊。真的吗？你不会累吗？你不会想说某一天好累为什么我还要这样？因为我天生就是文昌作命就是从年轻学到老，所以就是一个好奇宝宝，一个老屁孩的灵魂的概念，所以我每一天就是不亦乐乎就是这个不甘寂寞，对，然后就是对，当然啦，像我这种人的可以当朋友的人也是蛮主观的，就是有人会很喜欢很爱我这种人，可是有人就是也很讨厌像我这种角色，对，所以其实这种东西就是你自己也要知道，所以我就说这家店很主观，完全不客观，所以你自己要先拿捏好。请再走进来，因为我真的没有请你进来。对，像我们可以聊些就是时事的东西啊。今天不是很红吗？早上起来有个什么瓦萨比新闻，什么2坨瓦萨比就要300块。Come on， 我跟你说。真的是要这么多钱，对，因为你知道阿里山的那个新鲜的山葵一斤要多少钱吗？一斤是从4000到现在已经叫到6500了，而且它需要蛇皮跟专业人士去削它，然后再慢慢的磨它，然后完了之后才会出来这一个东西。那你今天已经到了高档的寿司店，如果被人家说要 charge， 那当然好啊。那如果你真的还可以接一句嘛，你要收我多少钱，对不对？然后说这个要300元这样子，差不多这样子你可以选择不要，你可以选择不要，对，或者是你可以就是说300 OK 没有问题，因为你懂这个东西。对，我不是真鲜嘛，我没有用化学的那种瓦萨比给你用，对，所以重点就来了，他那2坨300块，我觉得很正常。要我的话，我只给你1坨，好不好？那当你没有问这句话的时候，是谁错呢？这种东西也是很难拿捏的，所以
每一方都要有自己的一个就是做法，怎么样的。当店家跟你说要收钱的意思就是说我其实不想要给你 extra 的东西，因为我里面已经有放了，那你为什么要 extra 呢？那你想要 extra 这种东西的话，一定是要钱的，不管是现磨的也好，或者不现磨的也好。我说这不用啊，这都已经加好了。我说哦是哦，而且你看他要外带完毕了，他已经在那边吃过了，他也晓得那个味道了。但是把东西先外带走，然后你再给我多一点瓦萨比好吗？这样子。对，你知道那个瓦萨比在日本是直接可以磨完了之后，有很多人把它直接当下酒菜的。在台湾可以出口到日本的2样东西，在寿司业界来讲，一样是鳗鱼，另外一样就是山葵。因为日本缺乏。所以这个东西非常的高贵，是，所以我就觉得说，各位啦哈，见仁见智啊，你要知道你自己吃的东西是多少钱啊，然后你去买一堆东西，然后回来你先做个4人餐的料理，然后你看你今天食材，对，真的，我觉得现在自己煮都比较贵耶。是的，没有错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这样，你2个人你去外面吃是最划算的，真的。你去外面吃合菜，7、8个人去吃热炒，那 OK 划算啊。那可是有人斤斤计较的那你要看说你喝了啤酒我没喝或干嘛的，这些我跟你说真的是就是人间百色。对，你就自己看着办，自己去拿捏就好了。而且你们都还要为了可能客人突然想要什么，然后特别去买那个东西，那个也都是很耗费你们的时间。时间就是金钱嘛，对不对？金钱就是时间嘛。那你可以拜托我去做这件事情，那当然我的时间是多少钱，你拿捏得到拿捏得不到，那是另外一回事情。所以你在拜托人做事情的时候，说实话了名言家庭的感情不是建立在爱上的家庭的感情是建立在经济上的，相信我OK。 所以我跟你说，你到外面吃饭喝酒不是建立在我跟你哥们儿或兄弟的感情，不好意思，你口袋没有钱请不要出门基本上就这样嘛。我也是这样子的人啊，对不对？我口袋没有钱我也不会出去啊。可是当我出去跟朋友们花钱的时候，你是遇到很多这种客人是不是？天哪，这也是我天天学习的真的某一个部分。所以都选择进去了，还是会这样？没有，我非常的开心，就是有人一进来然后看了一下菜单，说不好意思，这没有我想要吃的东西，我们下次再来。OK， 这样还 我非常的 OK。对，然后说没问题那下次有什么样的话，你看网络参考，然后你再进来再过来对。我说好，这样。其实他的意思我都知道。对。那有一些人就是一进来了之后就不敢做这一个事情，然后就硬坐下来完了之后，然后到了最后回去给你1颗星，就是有这种人。哎呀，这个就也是没办法。就你即使是那个菜单什么都写上去了，尽管我都写上去 ，OK， 因为我老婆叫我写。因为他说现在外面人太扯，都不跟你，因为我的课程也许是比较中高尚的那一种客人们，有上市公司老板什么什么的。那可是我就忽略到，也许有人很想要进来，可是他们也是想要吃点什么东西或干嘛的。所以我老婆就说你还是写菜单好了。我说 OK 好，我写菜单。所以现在也是有菜单的，可是菜单就是会变来变去，就是不是固定的，因为食材不一样嘛。我天天去买东西，我今天买的是这个，我明天买的是这个，对啊。所以还是有的。所以你刚刚问我说无菜单吗？还是有菜单呢？一般。对，说明到这边你大概了解了。对。那你为什么会想要开在信义区那个地方？因为我小学是在那边长大的对那边比较熟悉那环境，而且熟悉的环境已经变成不熟悉了的那一种违和感也是蛮奇妙的。你懂我意思吗？是什么意思？就是小时候，它这个地方也许是一个池塘，或者是一个河。你的小时候是说，你说你那个上不到6年的小学那个时候？对。譬如说基隆路那一带，或者是光复南路那一带，逸仙路那一带，我从小是在那边长大的。那松隆路下面以前好像是水沟还是什么的，然后结果现在变成那个样子，很繁华这样。对，那我也是觉得就是这种违和感这种生活在这个地方也不错这样。那当然啦，另外一个经济效益来讲的话，因为那个地方现在变成1等地的意思就是一等地，那日文就是2等地、3等地就是比较地皮比较贵的地方。那相当的消费的族群也是比较高的。那我不是说当地人因为那个地方是个国际的一个区域，所以我这个地方呢比较多的就是欧美人，然后之前是日本人
可是日本现在越来越少，因为经济方面的问题，对，然后还有汇率的问题，这样子，对。那选在这一个可以走到101，或者是走到这个微风南山啊，只要15分钟以内的巷内，这个就是我当初创业所想要做的一个东西。我完全不想要开在大路上面，对，因为我很讨厌一些客人们就是会在进来之前不是会看一下菜单吗？然后还有一个服务生看一下菜单嘛，然后看完了之后还给你说好谢谢，因为我的人生没有这个时间跟你玩这个游戏。对，你懂意思吗？所以今天要进来，你先查到一些东西，对，因为现在社会不一样了，对啊，你先查一下或是你要进来你就直接进来吧，你进来了我就把你当客人你要扭扭捏捏不进来，那我也不觉得说你到底是想要来还是要干嘛我可以直接把那个像日本以前没有网络的时代有一些店直接给你封起来，然后一个招牌在这里，是不是大家都不敢进去？对不对那一定还是要有人进去嘛。对那我就敢进去。我进去一看，我说里面原来是鳗鱼店那种高档的然后我直接会问说这边大概低消多少钱，一份大概多少钱，他会直接跟你讲。对我一听可以耶，那就进去了。结果一进去哇，变成永远的客人了，而且在里面。你看，你一进去，里面吃饭的人都是跟你同样 level 的人所以你一进去的话，你就会谈论到同样 level 的事情，吃到同样 level 的食物交到同样 level 的朋友。对，所以基本上这种迈入进去的这一步，就是你人生就是可以就是看到更多东西，更多色彩。对，那你何不而且现在这么对不对发达了，在外面查一下他到底在干嘛的怎样看一下好评，看一下负评用你自己的感官跟你自己的学识背景来判断说这一家店到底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负评，跟为什么还是有这么多的好评。像那个小笼包，杭州路的那个或者是像一条龙饺子馆或者是像都一处以前的那个什么北平系列的一条龙，他们的评价都是什么你知道吗？2.5、2.2、2.1，甚至还有1.9。可是我们这种老饕系列的人看到这样子，我们会觉得有差吗？没差人家都已经开了40-50年了，在你还没生出来的时候都在做你同样的事情了。那意思就表示说他根本 don't care 你的评论。对我一样出我的菜，一样出我的小笼包，一样出我的馅饼什么什么什么的，会吃的人就是会吃。对，所以那个写负评人，说实话你从小吃卤肉饭长大的，然后结果你现在变成说米其林这个一星的这个生鱼片，你跟他说这生鱼片怎样怎样我不相信你的舌头。就算你要看负评，你要看那个内容，有些内容真的是跟这间餐厅要带给人家的事情是完全无关的，是不一样的。对，或者是因为你都已经如果是高中生的话，我还有点怀疑他的判断能力那可是你已经长大成人了，大学毕业了，然后你已经出社会了，然后你自己的判断能力应该 OK 吧。不过现在真的越来越多这样子的，很奇怪。很多，对，我懂那就没关系就做自己就好了。对做自己活自己就 OK 了。你看台湾还不是做自己，对也活了，对不对？114年，对好那你那时候为什么会想要回台湾开这样的店呢？我那时候是被骗回来的啦。老婆吗？没有，我跟我老婆才结婚4年，就2个小孩了。对，所以跟老婆是无关的那当然就是那个时候我在美国开8年的寿司店，然后跟人家合伙也差不多告一段落，因为那年轻嘛，大家合资的那种。对。然后呢，就有人跟我说那你台湾有没有工作过？我说还真的没有工作过，因为那个时候我都在美国只用日文和英文，然后我只有回家的时候才用国语，所以在外面呢，日文、英文就是很奇怪，说吧台来了一个制作人，他会讲国语的，然后我就说台湾来的，然后他也吓到，对，那时候2个小时全部都是英文跟日文交杂的这样子，那怎么会讲国语呢？而且讲的是标准的然后就聊起来了。我就把我以上差不多的自我介绍跟经历然后就跟了他讲，他说那你要不要就是来台湾发展一下什么的？我就留了这个人的联络方式这样子。然后我的店告了一个段落之后，我说好没关系，我先出去漂泊一下好了，就回到了台湾。然后呢找了这个人，于是我就出了我的第一本书。哇，什么书？在讲什么的？第一本有分
2本啊，其中一本呢就是纳豆这个纳豆达人元气餐的这一本书，然后第2本书呢就是这个寒天享受料理，然后第3本书呢就是我家的超 man 居酒屋啊，第4本跟第5本呢这个我家超 man 居酒屋呢是又再版了一次，然后又陆续出了红酒入菜的系列，然后就因为出了这些书了之后呢，就上一些通告嘛，像 radio 什么飞碟也上啊，什么都上，该上都上了，中广的那些，然后就打书啊，然后宣传啊什么之类的，然后就有一次因缘巧合就被 Fun Taiwan 的制作人做这个旅游生活频道的一个节目，那我当初是在吃定老外啊，有一个爆炸头啊，穿着一系列的衣服啊，在台湾啊主持这个吃定老外这个节目，大概做了1季还是2季，我忘记了，太久之后呢，就转到这个民视啊，这个凤凰，然后就主持了一下这个Go Go Japan 啊，来去日本，完了之后就上一些通告，他觉得台湾的这个名与钱哈不成比例。那身为一个男人呢，你有一点点名，人家说啊，你是上电视啊，你主持那节目的谁，可是你赚的钱不够啊，就又怎么样？我有名又怎么样？对啊，所以我就决定淡淡的、慢慢的退出，先不做这一行了。对，因为本人啊还是要赚钱的，对，所以因缘巧合之下呢，又把美国的钱全部都拿过来，然后开了这家店，然后结果一开就14年。对啊，很久14年，小孩已经上国中了。对，没错。事实上有从国中，然后一直到现在出社会的人，国中生就去你？没有，国中生不敢进来，因为他看到好多一些穿得很裸露的性感女生们喝着酒吃着寿司。他说这是什么店啊？天哪，这样子，然后结果长大之后啊，原来是这个酒厂居酒屋日本料理，OK， 然后才一进来，然后现在又变成非常每个礼拜会报道的客人。哇，对，等于说你一开始可能先在类似媒体产业发展，然后再来就开了这间店，然后一开就这样14年过去了。对。哇，你这样14年开下来有什么感受心得吗？租金蛮贵的，可是还好我碰到的是好房东。OK， 对。如果你等一下晚上来的时候，你就看到我对面2家就关了。现在关的那个频率很高对啊，好像又回到疫情之前的那种关频率的那种。对啊，所以撑14年真的是非常不简单。这不能用撑的，还要赚钱，要养家糊口。对呀，所以非常的。而且你刚刚说你7点就去载小孩，然后10点来录音，然后等一下可能要回去备料，晚上开店。哇，你这样一整天很忙是的，没错。等一下的话，应该还要载我老婆跟她的朋友去桃园呢，他们要去太上老君拜拜。那关于这个大众酒厂，有没有什么小秘密是你在其他地方比较没有分享过的吗？有一些老板们很喜欢来我这边，因为收讯不好都怪在我的店里。有的时候老婆会打电话来啊，嫂子会打电话来说他还在吗？他还打给你对，没就打给店里面，店里还要处理这种事情。对。然后我说而且你不是一个人雇吗？现在晚上来你就知道了，因为我喜欢就是10坪雇1个人的概念，100坪你只需要10个人，一个人雇好你自己的10坪，你就可以拿到不错的这个报酬。是对。那如果2个人在10坪里面，4只手还会打架，然后你薪水也拿不到那么多，所以我是喜欢雇这种。像我上个员工1个月大概就差不多7万块，对 ，OK， 一个人做很多人的事。对啊，你这样子忙得过来？可以。要聊天，要煮饭，要接电话，可以。前半呢话比较少，后半都是在讲话。OK， 这样打烊收完都几点呢？营业时间就看我的酒量，差不多就是喝醉了就打烊。每天都要喝很多？不一定，就看客人的状况。如果他是喝酒的客，我就奉陪他。对，他是不喝酒的客，我也是会小喝一点奉陪啦。对，可是就不会喝那么多啦。对。所以你刚刚说，就是很多老板都会去你们店。对，就是因为喝酒是我的兴趣，对，所以把兴趣当工作，其实我觉得非常快乐。就你在那边也遇到很多形形色色、各式各样的人，非常多，真的。我觉得你也是很有故事，也算形形色色的人之一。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我的抖音啊。对啊，你要不要介绍一下？很有趣。我抖音叫做偷苦人间哈，TOKU 0202哈。然后你可以直接就是你没有在玩它也没关系，没有要你玩，你可以就是弄一个账号用看的就可以。因为其实说实话，你不要看那些性感美女在那边跳舞。
对不对？那是你自己要看。你其实滑到一些其他知识的东西，其实抖音很好用。那我在那边的话，现在目前做了2年多一点点，现在是固定粉丝是7.1万，然后那个最高流量是141.6万。之前刚开始的第一团是在认真做菜，只有大概5-6万的点阅率，对，那可是讲干话。就超过了100万的点阅率。对啊，大家喜欢看这种。所以事实就是表示说呢，这个你们的需求是什么，我就会给你需要的东西。OK， 好，反正现在就是这样。他最近第3档在就是介绍福冈，因为最近常跑福冈这样子，介绍福冈的一些美食一些地理啦这样子一些地方。殊不知好像我的常进人又要叫我回到讲干话系列。你说福冈的流量又普普，对，所以最近听说又要就是回到讲干话系列我说 OK 好，没问题，好的，讲知识没人要听，好，那算了，讲干话 OK， 好，反正就是一个知识美食干话掺杂的一个平台，一个地方，对 OK， 好，大家可以去追踪 Toku 0202。好，那再次介绍这间店，可是用3个关键词来形容，你会选哪3个关键词？国际化，然后饮食文化，人际交流，这3个东西在这家店里面是最适合使用的，而且你可以卸下心防，因为你进我店的时候就已经脱下了鞋子所以你要跟另外一半约会的时候，先不要约你家，不好意思，对不对？你可以约我店脱了鞋子之后进来了之后，你跟另外一半讲话的感觉就已经放下一半的那个防备了，所以什么事情都好说。好笑。不过上次有讲到一个公共客厅，我觉得也很适合对，我觉得很适合，而且虽然大家都是不认识，可是那个气氛、那个场合，感觉就是大家很容易打成一片，是没错，非常有趣。那最后有没有什么话想要对谈话时间的听众说，或是你的客人说？现在这个世界非常的混乱这是干话吗？这不是干话，这是真正的从我内心的。好，请。这世界混乱这个你知道，打仗的打仗玩经济战争的玩经济战争然后天灾的天灾所以我跟你说，搞不好明天你就会死亡。所以呢，每一天都请活在当下。看到人帮助人。然后呢，看到好吃的就给我吃看到好玩的就给我玩看到心动的另外一半立马去追对就是把每一天过得非常的充实，因为搞不好大地震就要开始。好可怕。对，没有错。这什么威胁的结尾？对，是真的这样。而且请各位赶快把那个该囤的物资囤一囤，然后那个紧急包包赶快装好一下。抖音都有写你要带什么东西，或者那个AI 都会告诉你要干嘛，请各自保重。好啦，非常谢谢 Toku 老板今天精彩的分享，跟你聊得很开心。谢谢。好，谢谢，拜拜。好，拜拜。谢谢Toku的分享，我觉得他这个人很有趣，就是有很认真的一面，会告诉大家食物的文化背景知识，可是又有很不认真的一面，可以看他的抖音影片和客人之间的互动，很搞笑。那除了节目中介绍的料理以外其实还有很多很特别的料理，就等大家亲自去体验。喜欢这集，喜欢Toku老板的分享，也欢迎多多帮我们把节目分享出去，让更多人认识这些好店家。那今天就到这里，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